终于敲定了，就在7月10号，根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的报道，莱茵金属公司首席执行官在接受采访时证实，该公司将在未来12周内在乌克兰西部建立一家坦克工厂。好家伙，俄罗斯又要急眼了，那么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接下来跟大兵一起来看一下。其实早在今年3月份，莱茵金属公司就曾表示希望在乌克兰投资2亿欧元建设坦克工厂，当时估计的年产能够约为400辆坦克，这足够武装乌军4个旅的装甲部队了。到了本月10号，该公司首席执行官阿明·帕佩格在接受 CNN 采访时，终于向外界证实了这一消息。帕佩格表示，莱茵金属的胡式步兵战车将是新工厂首批生产的车辆。期间，莱茵金属还将培训乌克兰的工人，教会他们如何维护工厂生产的产品以及其他装甲车辆，例如此前援助的黄鼠狼步兵战车、豹2主战坦克以及 PZH-2000 自行榴弹炮。而在新工厂建成之后呢，将由莱茵金属和乌国防制造商乌克兰国防工业集团联合运营。需要注意的是，在此前的5月份，莱茵金属就曾经和该集团签署了一项战略合作协议，旨在加强乌克兰的国防工业，进而加强乌克兰的国家安全。另外，在当天的采访中，帕佩格还说到，对于乌克兰来说呢，更多的弹药远比更多的坦克要重要。他说，莱茵金属明年计划将炮弹的产量从10万发提高至60万发每年，这里面大部分呢将专门用于交付乌克兰。帕佩格补充说道，理论上莱茵金属能满足乌军60%的弹药需求。目前莱茵金属已经开始在乌境内提前进行人员的培训，准备将这里打造成一个集生产维修为一体的综合性工厂。在未来，新工厂将生产德国陆军现役的大多数重型装备。需要注意的是，这次莱茵金属之所以突然敲定计划，主要还是因为乌军坦克面临着严峻的维修问题。首先，大家要知道，最近乌军反攻进展不大的主要原因之一呢，就是因为立下的坦克装甲车辆在战损之后呢，没办法在国内进行维修。而现今反攻已经进行了1个多月，乌军坦克也出现了不小的损伤，其中的苏制、俄制坦克还好说，乌克兰自己就有相关的修理厂和技术，但是北约援助的那些先进坦克就不行了。对于这些北约坦克，一旦出现问题，乌军只能通过电脑或者收集远程咨询专业人士，比如说乌军可以发送因反复射击而磨损炮管的照片，或者需要维修部分的视频，而另一边的专业维修人员呢，就会向乌军发送维修草图，展示他们如何去修理这件装备。但即便是有了这样的维修技术，乌军依然缺少维修这些坦克专业设备，最重要的是用于替换的零部件很少。这样一来，乌军就只能秘密借由铁路或者公路将其运往波兰的热舒夫进行维修，然后在波兰维修完毕后，再秘密从波兰运回乌克兰，最终送往前线作战。但问题是目前俄乌双方的战线都在乌东部、南部的扎波罗热、赫尔松等区域，而热舒夫呢，则是在乌克兰最西部。乌军想要修复受损的北约坦克，就必须跨越大半个国家的距离。要知道，从顿涅茨克到波兰的热舒夫，直线距离都有将近1200公里，再加上坦克的重量，这一趟复杂的流程下来，快则1个月，慢则半年，甚至更长时间。举例来说，虽然早在今年3月份，英国援助的挑战者系列主战坦克就已经抵达乌克兰了，乌军现今也已经装备了，但最近的大反攻中呢，却很少见到他们的身影。究其原因，有分析人士认为，由于缺乏维护这些坦克的能力，导致乌军不得不将其送往波兰维修，不仅严重的挤占了前线的运输能力，还耽误了乌军部队的重建能力。这也正是因为漫长的维修周期，导致乌军部队迟迟无法发动大规模进攻，各战线的进展极为缓慢。另外，就在7月3号，根据俄卫星通讯社的报道，波兰总理莫拉维茨基表示，波兰豹式坦克的维修中心也正在面临零件短缺的问题，也就是说，情况正越来越不乐观。正因为如此，这次新工厂的建造才显得如此重要。未来一旦该工厂完工投产，就能够为乌军提供源源不断的新坦克和装甲车辆，同时还能够维修受损的坦克装甲车辆。这对于乌克兰方面来说呢，无疑是个巨大的好消息。对此，俄罗斯自然不会只是看着，
他们也知道这家坦克工厂会对俄军造成多大的威胁。因此，在此前新工厂消息传出时，俄前总统梅德韦杰夫就曾警告称，如果莱茵金属在乌克兰建造坦克工厂，俄军就会使用远程导弹和无人机袭击该目标。不过，面对俄罗斯的威胁，帕佩格显得胸有成竹。他表示，莱茵金属能够确保新工厂未来不受到俄军的袭击，但并未透露如何实现该目标。关于这一点大兵有着以下的猜测。根据相关消息显示，新工厂建成之后呢，北约很有可能会在其周边部署美国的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或者法国的紫苑防空导弹系统，以此对工厂进行保护。首先呢，爱国者防空导弹大家应该都很熟悉了，目前乌军手中也有着数套该系统，而在这场俄乌战争中呢，爱国者的表现可谓是非常亮眼，不仅频繁地击落俄军的导弹，甚至还能拦截匕首高超音速导弹。此前在5月6号，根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的报道，乌克兰方面当天表示，使用美国爱国者反导系统成功拦截了来自俄军的一枚匕首高超音速导弹，并且公布了导弹的残骸碎片。乌克兰空军司令米克拉·奥列什丘克6号在社交平台上表示，是的，我们拦截了无可匹敌的匕首。奥列什丘克还在贴文中添加了爱国者一词和乌克兰国旗。据了解呢，他坠落的地点是在乌克兰首都的一个体育场里。照片中，该导弹的机头整流罩与 X-47匕首使用的整流罩十分相似，具有尖锐直径过渡的复杂形状。同时，残骸还显示它遭受了穿透性损伤，这也证明爱国者的拦截相当有效，是在半空中摧毁的匕首导弹。这也解释了基辅居民在5月4号晚上听到的强烈爆炸。紧接着没过多久，在5月16号凌晨，乌首都基辅再度遭遇了猛烈空袭，空袭警报持续响起了3个多小时，这是基辅在本月遭遇的第8次空袭。在这场异常猛烈的袭击中，俄罗斯共派出了9架无人机，发射了18枚巡航导弹和弹道导弹。这是一次大规模、多点、多方位、多层次、高强度的导弹袭击。乌防空司令部表示，这些导弹分别来自北、南、东3个方向，包含了海陆空各型导弹共18枚，包括从米格 31K 战机上发射了6枚匕首高超音速导弹，从黑海的舰艇上发射的口径巡航导弹，以及3枚伊斯坎德尔 M。原本的乌克兰在面对这些武器时呢，只能被动挨打，但随着北约防空系统的投入使用，基辅的末端拦截已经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从当时社交媒体上流出的视频，我们可以看出，乌军一处爱国者 PAC-3 防空导弹阵地遭到了俄军的导弹的猛烈打击。期间，乌军至少发射了30枚防空导弹。之后，由坠落在基辅的导弹照片可以判别出，该弹为爱国者 PAC-3 的拦截弹。而在全球首次实战中成功拦截匕首高超音速导弹的光环下，爱国者导弹再度打破了纪录，竟然将来袭的所有匕首导弹全部拦截。最终在乌克兰士兵的努力下，成功拦截了大部分敌对目标，而自家仅仅是有一个爱国者系统受损，由此可见该防空系统的强大之处。而 SAMPT 紫苑防空导弹系统，它是一款由 Eurosam 公司发展而来的地对空中程防空导弹系统，目前呢是法国、意大利陆基防空导弹系统的主力，主要用于中程和远程防空作战以及自身防御作战，例如对重点区域的战略防护、对陆军部队的警戒和保护、地区保护等等。该系统不仅能够独立地参与作战，还能与其他舰载武器系统进行联合作战。现今拥有中程地对空导弹防御系统和战术弹道导弹末端拦截系统2种型号，使用的弹药为阿斯特导弹，又名紫烷导弹，是法国导弹制造商欧洲地对空导弹所开发制造的一个垂直发射防空导弹系列，拥有阿斯特15和阿斯特30 2个版本，经常作为陆基或者舰载的防空武器。其名源自于希腊神话中的弓箭手阿斯特里翁。其15型呢是近程防空导弹，30型则是远程防空导弹。不过15和30全部采用了导弹垂直发射系统发射，2种导弹的基本设计相同，总体设计呢与标准系列防空导弹相似，都是应用了惯性导航、指令修正与雷达主动寻地的复合制导模式。
该导弹巡标器采用了脉冲多普勒技术，这波段操作导引系统的运算模式为最佳弹道加途中修正的比例导引法，将导弹一路导引至目标。此方法的弹道变化小，能够最大程度地保持导弹能量，以增加有效射程和实际不可逃逸范围。至于两种导弹的主要区别呢，在于30的火箭助推器较大，推力脉冲时间较长，拥有更远的射程。另外15型则是主要用于海基环境，承担舰上防御和护卫舰只保护任务，而30不仅能用于海基环境，承担区域防空任务，还能用于陆基导弹防空系统中。具体数据方面，30型作为陆基的 SAMPT 的核心，导弹采用常规布局的巨能杀伤高爆破片战斗部，配以无线电近炸引信，极限飞行速度可以达到 4.5 马赫。打击范围方面，机型30最小射程约3公里，面对高度3000米以上的飞机，最大有效射程为100公里；对低于3000米以下飞机的最大射程为50公里；对高速突穿的战机有效射程为30到45公里。后来，欧洲防空导弹公司对该导弹进行了升级，升级后的 Block 1型安装有改进型的导引头、引信、信号处理系统以及定向爆破战斗部，主要防御陆基短程弹道导弹，能拦截射程在600公里的战术弹道导弹，并在弹道导弹末端予以拦截。而升级后的2型的被称为 Block 2，能拦截射程3000公里的中程弹道导弹，极限射程超过了150公里。也就是说 ，Block 1型能拦截俄军的伊斯坎德尔导弹。需要注意的是，乌克兰现今也有该防空系统，用的正是阿斯特30版本。除了上面的2款防空系统，德国还有自己的 IRIS-T 防空系统。作为一款可以直接攻击高度20公里内敌军战机、直升机以及无人机的全方位防空系统，它所使用的防空导弹是一款基于战机用红外制导格斗飞弹进行改造，也就意味着该导弹在打击目标的过程当中，并不会引起敌方战机雷达接收告警系统的警告。如果俄军派来的袭击的战机没有配置红外、紫外线警告器的话，其飞行员根本就不可能知道自己正在遭受该防空导弹的袭击。值得注意的是，有乌克兰军事专家称，IRIS-T 防空系统的最重要之处呢，在于它能与邻国防空系统共享雷达信息。该特性呢，允许其不间断地跟踪空中威胁，并增强有效地对抗敌方目标的能力。目前该导弹在俄乌战场上的表现也很不错。乌空军司令曾在5月3号表示，从22年10月以来，乌军装备了 IRIS-T 防空系统的一个师，在乌上空摧毁了60多个俄军空中目标。而就在最近，德国已经向乌克兰交付了第2套 IRIS-T 防空系统。也就是说，如果布置了以上这些防空系统，新工厂是根本不用担心俄军可能到来的打击。另外，根据彭博社的报道，现今乌军的坦克数量已经超过了俄军，数量达到了约1500辆，而俄军呢，则是拥有1400辆，其中还是有不少老式的 T62 和 T55的。同时，相较于未来乌克兰年产400辆豹2坦克的水平，俄罗斯的年产量呢却只有200辆。长久如此进行下去的话，俄军最终落败的可能性非常大。总结来说，未来随着该工厂的建成，乌军立下的那些德式装备就完全不用担心维修问题了。同时，乌军还将得到源源不断的先进武器，可以极大增强乌军的作战能力。那么，大家认为建造该工厂需要多久的时间呢？欢迎在评论区内留言讨论。如果视频中有出错的地方，也欢迎各位指正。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咱们下期再见。